养猫的姐妹们，我跟你们讲，这个猫砂盆啊，就是你们家细菌滋生的爆发区。它不是说天天铲猫砂就能解决的。你用消毒喷雾喷，它只能停留在表面，不会渗透到里面，而且表面湿哒哒的，容易滋生细菌。严重的话，有可能还会引起猫咪尿闭。那这个净味的小苏打就可以让猫砂干净没有异味的神器。它的成分是碳酸氢钠和除臭气味的因子，撒在猫砂盆里。小苏打可以中和猫尿团中的氨气，分解猫砂中的异味，还可以吸收猫砂中的湿气，保持猫砂的一个干燥，起到一个抑菌的作用。再也不用担心猫咪上厕所时爪子上沾到细菌了。就这个便宜又好用的小东西，真能解决你家猫砂的问题。趁现在还有活动，多囤更划算。